五黑呀，五黑呀，大家看一下，这条五黑母狗啊，前面那里有一个五黑小狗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梁峰啊。大家看一下啊，这里有几条纯种的中华田园犬啊。这条是黑狗，另外还有2条黄狗白面。大家看一下，对比一下啊，这种就是外国的洋狗。白色这一条，不管你有没有主人在这里，它都喜欢乱叫啊。这种就叫西洋犬啊。这些小的就是纯种的中华田园犬，它很精灵的，有主人在这里它不叫的。其实洋犬和中华田园犬是很容易分辨的，大家仔细看一下啊。纯种的中华田园犬，它的耳朵是很小的，大部分都是虎头猫耳，五短身材。叫它抱过来看一下，这条是黑狗，小黑狗啊，看耳朵知道很小的。因为纯种的中华田园犬，它耳朵比较短小，一般到4、5斤的时候，耳朵就会自动立起来啊，大家可以看到啊。真正的虎头猫耳，这一种才是真正的中华田园犬。好了，这一期的视频就和大家分享到这里了，我们下期再见了，拜拜。